杜绝挂羊头卖狗肉，有业者利用休闲场馆的名义成立娱乐场馆，像是扑克协会、麻将社等，暗地从事非法赌博。桃园市警发局日前宣布，将从源头管理，一律采取实质审查登记。桃园市警发局日前宣布，不再受理休闲活动场馆业以书面申请，改采实质审查登记，由跨局处联合稽查小组现场勘查确认无疑虑后，才核准设立。以源头管理的方式杜绝不良业者经营赌博违法的这种状况。那所以呢，我们发现这种情形之后，我们就思考看要怎么样去把它这个在登记的时候可以先去做一些控管。所以我们修了这个所谓的桃园市的这个顾虑行业的登记管理要点，然后把这个所谓的棋牌棋艺经营的这个休闲活动场馆业呢纳入治安顾虑行业，然后去做登记管理。桃园市警察局从2021到2024年已经破获了34家假借登记休闲活动场馆业实际从事赌博的非法业者。经发局修订条例，将休闲场馆活动业纳入治安顾虑行业。既存之休闲活动馆业登记列管92家，本局将持续列为查查重点及临检目标，更续查处有无从事赌博犯罪行为，以匡正社会风气，净化辖区治安。桃园市目前列管的业者仍有92家，条例上路后，经发局已登记造册，将办理联合稽查。如果查获业者有赌博情事，将暂停商业登记，并移送法办。呼吁业者切勿心存侥幸。